既然因为你刚好第二小时不在，那你自己说，其实当年二十几年前那篇文，其实你当时是采访的议员呢。我跟你讲啊，其实为什么在这件事情上面，我其实觉得很心疼哈。我要讲心疼啊，我心疼谁？我心疼两个女人哈。第一个呢，我其实我还蛮心疼蒋孝严他太太的。我请问一下，去扯到二十三年前的这一个绯闻，伤害的其实都是女人。第一个伤害的不就是蒋孝严他太太吗？那他本来就是受害者，他从头到尾做错了什么事情呢？那二十三年前，他其实已经是严重的受伤了。那现在为了他儿子的选举，他其实从头到尾没有扮演任何角色啊。你有看到说蒋万安的选举当中，他的母亲出来做任何事情吗？没有啊。那你为什么要伤害一个其实在二十三年前已经受伤很重的一个女人了呢？好，这是第一个。第二个，这两天去莫名其妙爆出了一个张淑娟，我跟张淑娟一点都不认识。但是因为我知道她不是女主角，然后今天被人家抹黑成这个样子，就我们有什么道理去抹黑，然后让一个女人莫名其妙的去承受这样子的一个压力呢？二十三年前所谓的金华开房间，我啊巧心的这样，你去调一下二十三年前的联合报的那个新闻，因为呢，二十三年前所谓的金华开房间的那一则新闻是我写的。哇，因为我在采访的线上嘛，所以我为什么会对事情的来龙去脉这么了解？我为什么那么确定女主角是王姓女子？哈，的原因就是在于此。当时其实什么什么精华，什么什么 VIP， 什么透露这个东西，那就是胡说八道。因为你回头去看那则新闻当中，所有开房间的时间跟房间号码，如果我印象没有错的话，其实还有来。不是只有金华、那当然大多数是在金华，然后就一两次，我如果我现在没有办法很记得很深刻，因为那时候我有记录这样，然后后来写出来，那也有来呀。那你要告诉我说，难道说就我同时去采访了喜来登，去同时采访了来，又同时采访了金华吗？不是，我是跑政治的记者，所以我明白的告诉大家，是因为女主角她想要逼蒋孝严去离婚，然后跟他在一起，所以他到处打电话。那为了要取信接电话的，因为很多是党政高层啊，为了要取信这个党政高层，所以他就把他们开房间的日期跟时间讲得非常的清楚。那我其中的一个县民记下来了，所以当事情发生了之后，他就告诉我说，这整个过程为什么蒋孝严要突然请辞，然后女主角就突然不见了？因为女主角要做的事情就是，你没有请辞，你在位置上的时候，我可以逼你；但你一旦请辞了之后，其实他就没有威胁的工具了。那因此他们就告诉我说，哦，你看那个女人呢、为了要去取证说她在哪里，之所以她跟蒋孝严发生了哪些事情，把那些房间号码啦、日期啊，全部都公布出来，所以来源是女主角。那既然来源是女主角，我当然就可以很肯定的告诉你说，这一个女主角是谁，不是张淑娟。那我们有什么道理啊？就是说我觉得很多的电视台是为了收视率啊，那我能够理解，很多人都很就是这是一个很就八卦嘛，每个人都很喜欢听。其实当年呢，因为蒋孝严请辞，然后呢没有这个女主角跳出来，哈，也没女主角是从头到尾否认，所以其实当年已经伤害很多的女人了。我觉得这件事情最可恶的就是不断的去用伤害女人的方式来吸引所有人的注意力。但是我还是要提醒，就是父亲的绯闻伤害最大的就是他的母亲。然后子女也是受害者。我们这个社会啊，如果要去扮演就是不断的去凌迟女人的帮凶的话，那就继续谈吧。可是这件事情，它不是决定一个市长最好的一个话题，相反的，它就是去呈现出来这个社会有多么的嗜血，不断的伤害女人。
当然我们在听到刚刚为什么现在开始评论侧翼呢，是不是现在连这侧翼都变成是这一次的选战的主旋律，这完全是本末倒置了。那另外我要请有志哥帮我们评论一下，其实有一些该关注的东西要持续的去关注，就是在这一次的桃园八德运动中心的这个案子之后我们才知道，而且这篇最离奇的是陆陆续续有不同的，包含了是这个我们的时事评论员，包含了很多的民意代表都有去做相关的揭露，然后发生在脸书上面，马上你这一文章就会被检举到触及率降得很低。我们要讲的是这一次，当然这个八德运动中心包含在内的12.1亿的北景云计划，那其实它也不光只是这运动中心，另外还有在桃园市的消防局的大南分队，同时也被大家发现到，哇，后面的这一些有被8月提报的缺失上百项都没有改善。那当然，您看到洋洋洒洒里面写了很多啊，像是这个自来水的给水室啊，这个污水处理室啊，还有很多是实际上的，不管是软硬体，但是连电都会出现跳电的风险。其实本来消防分队你的电力供应一定要相对比较稳定一些，结果不只是墙面有问题啊，有裂化啦，那甚至连跳电也都是在这一次的计划里面被提报在这个改善的缺失当中。有志哥，为什么民进党会在像朱大讲的会回防新竹？是因为新竹也许是藏污纳垢够多了，很怕这些从柯建铭一路保护林志坚，然后跟郑文灿互相交换新桃园市长，所以桃竹已经绑在一块了。桃跟竹到底会爆出多少在工程上面的弊案，或者是被人家打问号？我觉得民进党自己心知肚明啊。你看这一阵子在认真打的黄阳明一个，你看詹江村也是，詹江村今天把所有桃园这几年来所有烂尾楼的公标案、工程案啊，全部都列出来了。你知道有多少的案子，本来7月、8月、9月要落成的、要完工的，到现在都没有，无限制停工在那边。算一算，金额已经好几十亿了。那请问一下，这些我们要不要去关注它？可是我们就被这些父亲姐讲的 juicy 的东西带走了，没有人会去看这些的啦。但是地方的真正生活在这些空间的，比如说要去打羽毛球的，比如说要去大溪运动中心的，结果洗完澡那个水到处淹到地上，两天还没办法干的。那还有这些所有正在进行的工程中都没办法完工了，到底花了我们多少钱？更不用说之前我跟你讲过了，我这边我相信不只有我这边，因为一堆人的脸书里面都有一堆新竹的。比如说人行道走没多久，前面就突然空掉了，地上只画三个字叫人行道。啊，奇怪，怎么铺一半，为什么不继续铺了？那为什么后面会变成又画又写的呢？那这到底怎么回事？太多新竹跟桃园会一次把林志坚跟未来的王储啊郑文灿全部爬开来，当然要回防啊，我一定要巩固住最好郑运鹏继续当选，最好至少要林根人去当选，因为这些桃园跟新竹的政治板块，我相信很多人应该都很清楚啊。桃园这几年被郑文灿要五毛给一块，大概所有社团、所有标案全部都被他头摸得干干净净的。如果这一次被反民进党的人最有利的人把他掀开来，民进党自己一定会垫金粮嘛。谁在这里头万一当选，一定会把郑文灿这几年全部爬开来。第一个郑宝清不会，郑宝清不会啊。郑宝清这几天来，他已经告诉你，每次大家才问到说桃园的这个郑文灿你最清楚，郑宝清一定一语带过。那谁最会可能把这些掀出来？一定是国民党嘛。所以他一定要不能让张善政当选。再来新竹林根仁跟高虹安，请问，我想请问，如果你是民进党，你会比较不想要谁当选？如果你是民进党，我再问一次，大新闻大八卦观众，你有兴趣也写下来。你认为，如果民进党的工程确实有可能很多的问号、问号、问号？对，我想请问林根仁跟高虹安，你不想要谁当选？因为万一当选，你把我东西全部掀开来，请问是谁？高虹安呢？一定是高虹安嘛，所以林根仁，大家都知道他已经5届的议员了。以新竹桃园的生态，这些议员就算我上来之后，我把全部都掀开吗？
也许很多臭不可闻，还我自己反思己身呢。也许国民党或者是某一些人的也重在这里头，但是高虹安孑然一身嘛。那高虹安一上来之后，一定把这东西全部掀。就朱大讲的有道理啊。要是我一定先把高虹安先毁掉啊，我宁愿第一选择一定沈慧宏当选嘛，第二一再给林根仁，至少我还能够恐吓一下。哎，可是高虹安万一一上来，新竹这些。我们个人脸书里面的投诉，所有民众在 D 卡 PTT 贴不完的这些，一个一个会被掀出来，完了 ，BBQ 了，完了，我怎么可能到这种事情？所以台湾的政治已经变成在算了，不是吗？那我们看那么清楚，能不能真正要拉下民进党的力量？那你为了什么拉下来？我觉得你看这些案子，你就可以知道了。我们要一个新竹，如果你这个是你土生土长、你喜爱的新竹、你深爱的新竹、你深爱的桃园，是不是该给张善政一个机会？是不是该给高虹安一个机会？或者是就算林根仁，我们应该怎么做？我们应该去看这些，但是我们似乎现在不是了。我们的主角是四叉猫，我们的主角是周玉蔻，我们的主角是我不晓得。然后每一为了一个论文，明明没事的，然后大家震天尬响，然后。高虹安哭了，高虹安哭了又怎么样？然后我觉得，我不知道哎、欸，我不知道2022到底应该，比如说台北市，其实我觉得有个议题非常的好啊。我觉得非常奇怪的是，9月18号地震，921是23周年，台北市又是重中之重，又是土壤浅市区，又是危机重重，我们却你去看，没有人提，没有人在讨论这个。那确实，其实也有讨论哎，但一语带过。其实我觉得蒋万安的都更政策我还蛮欣赏的，每个区都设一个都更办公室，而且把都更门槛降为75%，我觉得很棒啊。我觉得黄珊珊的也不错啊，防灾型都更，他虽然讲一半，他没有讲到防灾型，可是因为李鸿源帮他背书，提出了防灾型都更，我觉得可以讨论啊。哎。管碧玲也回击喽，我觉得也不错啊。管碧玲用居住安全，他用防震系数，我不跟你讨论浅市区。然后他们提出他们自己的看法，很棒啊。有没有人在提？没有了。我们现在呢，大家都在讨论，不知道，可能大概大家对 juicy 的比较有兴趣吧。可能对这些你生活中你肉卖一碗肉羹面，然后每一笔税金你都不会觉得痛。交给这些政府，然后这些工程花了5亿、6亿、7亿、12亿，然后停在那边，你会觉得啊无所谓嘛，反正才12亿而已嘛。如果你觉得如此的话，我也不知道我们的选举到底要选什么，选你觉得很好笑，或者是你觉得选很好玩、很八卦、很可恶，然后笑完之后投完之后我们继续缴税，然后你再说我今年可不可以不要缴税？我觉得应该要给真正做事的候选人一个机会了。是，小新议员，我们想要就你的专业来了解一下，就是因为现在我们刚刚有这个也提到嘛，其实包含了是村长，他也不断的要去索资，然后不断的公布这些资料。结果据说啊，他接到桃园市政风局的电话，然后也跟他说，哎，这个你们两个人可能会涉嫌泄密哦，因为这些弊案呢，陈情函属于密件，哎。这个也可以封存，这个也可以被列为密件啊。我跟大家分享哈，我们全台湾、全中华民国唯一一个哦，不会因为他公布了任何的资讯啊，即便对政府是负面的哦，然后呢，这个被泄密哈，政风去查办，然后或者是说他放了假消息，不会被政府调查发300万。全中华民国就一个人而已，叫做周玉蔻哦，其他的人不好意思哈，没有办法，领先指挥中心对，一定是发你300万假消息，或者说哎，你这个泄密哦，我们要查哦，要来提。所以波基有讲嘛，欢迎来告他们。这是为什么被桃园政风处说要提告呢？有这个泄密的问题呢？因为他们很明显，他们公布了原来这些设施里面还有很多漏水啊什么的缺失100多项，然后呢都还没有完成处理，所以这个摆明了是让大家看到郑文灿他一直标榜的说我对桃园的市政建设做了很多，但其实是呢这个外表很好，然后里面很烂，对，甚至连呢游泳池哇已经做了那么久，到现在都因为漏水的关系还不能游泳，所以现在很多人都在讲郑文灿就是比较大号的林志坚，好，你看小智又回来了，又两个人又绑在一起，很像嘛。林志坚有这个12亿的棒球场的问题嘛，然后还害我们的国手这个受伤了嘛。然后呢，我们这边另外的桃园的体育场一个地震哇，全部像灾难片一样这样子垮下来，而且
早就有人去检举跟申诉说这个地方的场馆有很多问题了，但是因为郑文灿他在忙着选举，所以他根本没有去管市民朋友，螺丝整个松掉才会造成这样子。还好不幸中的大幸是只有一个人受伤，不然如果你看是你被压在下面，那多痛啊，对不对？所以郑文灿就是这样子的一个人。为什么当时哦，在疫情期间我们因为戴口罩嘛，有一阵子很多人情绪不稳，那有说哎，店员要你戴口罩的，就有人拿这个刀子去砍人家，也发生了一起在桃园。那他那天在哪里？他没有回到桃园去看他的乡亲，没有回到桃园去作证，发生这么严重的治安事件。他在我的选区啊，宣传四大公投啊，在挺莱猪啊，是，这就是郑文灿，因为他想的是什么？想的是他的下一步，他要进到行政院，他要选总统，他要跟赖清德再次一拼。虽然他们两个都是新潮流的，但抱歉，在利益面前，郑文灿没有要让。所以他的心情是这样，才会一直拉着郑运鹏，或者说先前拉着林志坚。他觉得如果桃园这一战我带的人输了，那未来我跟赖清德去竞争的筹码就变少了。所以各位，他想选举想成这样，你觉得他还会关心桃园人、桃园市民跟桃园的市政吗？当然就没有。可是他有一个手段，现在大家都会用，叫做封存，封存30年，变成是蔡英文的升等论文也好，涂黑的疫苗采购资料也好，现在连桃园都会学了，只要不想让你看到的资料，我就一律说是机密，我依法处理。可是机密不是让你这样用的，机密是说这个东西的密等，它的等级真的是很高，然后如果泄露出去的话，会对整体造成什么样负面影响，它是有一个条件的。我们的机密相关的保护办法里面写得很清楚，机密不可以被拿来当成是说你想要遮掩你自己做不好的情况，让大家知道不是这样做的。那人身安全一定凌驾在这之上啊。是，所以我看了这一些文件之后，我都不认为以台北市台北市的这个标准来看，都不太可能会是密件，这东西不太可能会是密件。我们的密件可能会是，比如说不能提供给议员的，可能会是比如说首长的特别费的单据明细，这个我们也一直在跟他抗议说不行，我们要看不断的在争取。那但是这个东西它只是说市政一个建设里面有哪一些缺失，然后什么时候完成了没有，什么时候要完成，这种清单放在台北市，我们是不可能让它作为密的，一定要它提供出来的啦。所以我认为呢，郑文灿他就是好的不学，学坏的，学蔡英文搞封存，学陈时中搞封存，整个民进党现在发现反正呢这个不要脸的最大，我就把所有东西都封起来，负面的资料封起来，那我就专心打我的选战。那你认为他第一时间赶快切割给厂商，那现在还是一样被反扑了？当然啦，不是你要切割给厂商，第一时间甚至他们绿营侧翼还想推给救国团，对不对？这就是我觉得侧翼就是今年为什么会一直在讨论侧翼失控，这个案例也一样嘛。哎，一般哦，我们传统上你看到一个市政建设，然后呢啊怕变成这样，一般的危机处理都是什么？要准备道歉了，要准备全面检查，要准备全面更新。其实台中是很好的案例，很多民进党甚至还批评说卢秀燕每天都在道歉。不是，他是向民众表达诚意之后，立刻针对该改善的部分去解决，有效率的解决发生的问题，这也是一个政府首长应该要有的责任嘛，父母官该有的责任嘛。可是民进党他们因为所有问题都想推给别人，养成这个坏习惯，然后旁边的这些侧翼也养成了这个胃口很大，所以他们呢，只要能够推给国民党，一定先推给国民党。持续欢迎大家加入我们的大新闻大爆卦，我们持续在冲订阅数，是可以动动手指帮我们冲一波。以外，看到今天的缩图，点个赞，打开聊天室一起加入聊天。感谢在上个半点的时候，我们的若凯的斗内，他说新竹有很多的土地都市计划，水很深，这油库香山怎么可以让别人考验呢？查一下都是谁主导的。感谢我们若凯的斗内。那当然，在第二小时，除了小新议员持续陪我们以外，也有非常优质的节目。来宾，我们的纪大师，飞行好，各位朋友大家好，我们的韩明哥，主持人好，大家好。好，其实刚刚有提到，刚小新议员不也说到吗？这个郑文灿一定要拉着一起，因为他是未来的储君呀，他很重要，他一分一毫都不能伤，因为他的路他自己认为政治路还很长，而且要往更高的地方走。不过但是我们刚刚讲到的是桃园的这一仗，我想问兵哥的是这件事情啦，就是当这个郑文灿
不断的想要把这些东西切割开来之余，其实是今天这样的。今天郑运鹏呢，真正的参选人郑运鹏本人啦，今天有进到立法院。不过一面对媒体，他先跟大家说，我刚刚量体温是有发烧的哦，我要去做个快筛，看是不是怎么样。就事后他真的宣布确诊了。他也提到，明天他其实原本有个誓师大会，要跟蔡英文还有郑文灿一起做一起就出场的。结果也因为他染疫的关系，所以虽然照常进行，但是明天他会采取视讯的方式来合体。那换句话说，明天看起来可能会更像了哦，后面可能有他啦，但前面两个站出来，就感觉好像郑文灿真的要选第三任了。但我要问兵哥的是这件事情哦，就是明天好看起来他是会缺席，那这些球、这些局，包含桃园的这一些，都做球给张善政了。虽然他本人是染疫过了，但他现在在政治上，张善政看起来才是真正的天选之人呐、啊。球都做给你了 ，How to lose 呢？好，兵哥你自己认为这一波张善政是不是应该好好把握住呢？第一个，我觉得郑文灿当然先祝他早日康复啦，不管谁生病总不是好事。郑运鹏，郑运鹏，抱歉，郑运鹏。可是呢，我必须讲，其实他缺席明天的大会也没有差，根本就没差，因为反正从头到尾在选的人也不是他，就一直就是郑文灿在选，不是吗？大家看到也都是郑文灿啊。郑运鹏有什么拿出来讲的东西？他最近拿几次他在立委任内。他自己说自己促成的工程啊，或者建设啊，就都被人家打脸，根本都是别人的事情，根本不干他的事。那他只好很姗姗的在那边讲说啊，那个做事情也不是某一个人特殊的功劳。那如果不是某一个人特殊的功劳，那你讲自己干什么？神经病啊你！所以郑文灿根本没有差别，他出不出席都不重要，重点就在郑运鹏不出席没差，重点是在郑文灿跟蔡英文两个人身上。那只要他们两个人出席就够了，因为他们的目的，像这种造势大会，目的也是抓始终者而已啦，也不可能会抓到中间选民，也不可能抓到其他人，那就是凝聚民进党自己在桃园的这样团结力量而已。那可是相对来说，这张善政这个佛系打法，他真的是运气不错啦，就是莫名其妙的，就天上掉下一大堆奇奇怪怪的事情，然后让他好像躺在那边也可以选，可是问题是没有一直好运的啦。像有一个老笑话，就是有一次淹大水，然后在教堂里头，那个牧师就觉得说上帝一定会来救他，所以那个救难船经过他不上去，救难车经过他不上去，消防人过去他不上去，就他一直等到最后他被淹死了。被淹死了之后呢，他就问上帝说，你为什么不来救我？上帝说，我派了车船人员全部都去了，你就是不上去，那你要我怎么办？那张善政现在其实就是这样的一个状况，也就是你的机会很多，但是你有办法把握住。他像你看，他一直到昨天，人家把影片拿出来，他才开始反击。那我是觉得这种反击太慢了。那实际上他手上之前早就有，他当年早在2007年就已经在协助农委会在做这件事情的影片。可是当时人家问他说，你为什么不把它公布出来？他的意思是说，因为他有跟农委会签保密协定，所以他没有办法公布。我觉得。对，张院长是个好人没有错，但是人也不能老实成这样吧？你老实成这样，请问一下，这个选战到底要怎么打？难道就是老老实实在那边做事，那你就会被看见吗？不要忘记，现在所有的媒体几乎都被民进党所掌握。你在老实在勤跑地方，在听这些民众的需求的时候，这些消息没有人会知道，因为电视台几乎都不报道，媒体也几乎都不会去传播，所以你做什么没有人知道。在这个宣传的时代。你的事情没有被人家知道，就等于你没做，基本上就是这样子。特别是在选举这么短的时间里头，所以我必须讲，张院长有很多机会可以把握，而且我觉得你不要去等待人家攻你的时候，你再守，你再去解释，那些都是不重要的。重点是你要主动出击。你明明过去你在行政院长任内有很多好的成绩，你在鸿基副总的时候很多好的成绩，你为国家做了很多的事情。你都可以把它罗列出来啊，告诉大家为什么选你才是桃园正确的选择，为什么选郑运鹏只有让桃园继续沉沦。你要发挥出这样的特色，桃园民众才能够把票投给你，才能够坚定你的支持者的信心，才能够吸引到中间选民，不是吗？所以拜托张善政院长，我知道你可能不习惯台湾这种很垃圾的选举文化，但是我跟你讲，进了厨房就不要怕脏，既然要参加选举，就必须要有一些这一种手段使出来。如果连这种基本的都没有的话，就算这次你选赢了，未来在这种
波涛汹涌的政坛上，我们怎么对你有信心，能够让你能够顶得住这些压力，来在桃园实施你的建设呢？所以拜托张善政院长要勇敢一点，要主动出击。那当然，因为现在媒体报道都很缺乏的关系，大家一面倒开始观察，不管是这侧翼怎么攻击在等于说台北还有新竹的这一战。那我们也让大家稍微了解一下，就张善政院长，他其实他有行文给农委会，也要求农委会要公开全部的文件，来替他还清白了。而另外他也说，其实产销履历的 QR code 在之前的计划里面，其实也是宏基所规划的。那当然，这个陈贤正马上就 keep up 出来想要打脸。但纪大使，根据您的观察，你自己认为张善政院长现在还在这个农委会的这个报告书里面不断的想要自清，他是否已经要开始走向下一步了呢？在里面绕会不会有更多的选民，其实他并不太了解细节，更他更想看你看其他事情的角度啊？其实我觉得危机就转机了，民进党这设了一个擂台，是叫张善政上去打擂台啊。这个就是他要展现他能够好跟这民进党这批牛鬼蛇神啊周旋啊。最后把他们打败，最后把他们就是说击倒在擂台上的一个很重要的一次这种竞技。是因为现在的选民基本上是需要，尤其蓝营选民需要一个能战敢战然后呢善战的一个候选人。你不能只讲自己优点，讲了一大堆没有用。你现在民进党设一个擂台，第一个你就要上去打，要看你是不是能够挥出几漂亮的拳，让民进党当场把他打趴在那里。这件事情说实话已经够荒谬了，而且我觉得是张善政必胜的一局。对方搞了几十年前的一个东西，然后张善政只是画一个挂一个这个好计划主持人都可以这样子扯的话，那你张善政还不能借这个机会好好把民进党痛殴一顿的话，老百姓对你有什么更高的期盼？现在这个等天象掉馅饼的这种政治已经不存在了。我们今天作为一个选民来讲，我们希望选一个能够治得住民进党这批牛鬼蛇神，能够好好修理民进党这批牛鬼蛇神的一个政治人物。所以呢，我觉得这是一个机会，政治不是温良恭俭让，这个国民党要搞清楚，而且不要再温良恭俭让，对，要开始出拳了。对，国民党的小鸡们可能更要帮这个张院长给添柴火嘛，因为我们刚刚前面上个小时后半段，我们讨论的是关于其实桃园有非常多的这些案子，那里面有这些你发现他已经盖好之后，有很多提报的缺失都没有改善，然后这些钱动辄就是几十亿、几十亿一来一去的，这些小鸡们如果查到这样相关的资料，也应该要提供给张善政好好的去发球，不是吗？我虽然选举我只这个潜藏没有身影过哈，可是我知道这个选举是团队战，只要打的是团队战，任何主帅必须要记住一句话：兵随将转，将最重要。你就是将，一群这些你手下各种的能臣武臣太多了，可是没有一个能够带领大家一起打仗的将的话，那说实话真的一群龙虎之师也会变成怎么样，虾兵蟹将。虾兵蟹将碰到好的统帅的时候也是什么龙虎之师。张善政我今天鼓励他，你要做一个能征惯战的将，能够怎么样，能够带领团队打仗的将。选举就是让选民今天在看你是不是有这个能力的。今天民进党这整个的施政过去六年千疮百孔，天天掉馅饼给这个反对党的这个候选人，为什么不拿出来？你今天做反对党，你今天要跟民进党竞争，你就是要怎么样，你要能够制衡他，你要能够代表人民监督他，你要为这个社会怎么样除害，怎么样让正义得到彰显。政治就这么简单，我们要的就是这种人。你什么事都不在乎这个你不晓得老百姓有多痛苦吗？今天这个12亿的工程，今天拿到这个工程人绝对有问题，要不然怎么会 修出这种豆腐渣的工程？那今天桃园这么多建营造商，为什么够资格的、有条件、有能力的营造商拿不到这样子的标吗？这些拿不到这些标的，他不是痛苦，他心里在气血吗？他要一个政治人物给他们一个正义，不要忘记，政治就叫正义。
你如果想要在政治场域被人民所肯定，把他神圣一票给你，你就要发挥正义的力量，不要事不关己，什么事都跟你有关。你只要能够让大家认为你是正义的化身，你敢为正义挺身而出，你敢为正义头破血流，今天现场就是你的。我们另外要问巧芯议员的一件事情，就是我们现在看到刚好重头戏也要来了，因为今天立法院开议了，那国民党动作也都做出来了，接下来就会开始有绵延不绝的一些铺排，有很多的主议题要打，有很多跟我们的民生更相关的人民想知道的真相，刚好立法院又扮演主炮手，就应该要接棒了。那但是今天开议却一样我们看到就是这种荒腔走板的画面当这个在野党不断的要监督的同时，我们执政党在干嘛呢？自拍要做什么？要笑蒋万安呐、啊，这又是另类的台北市长选战。我们也知道林楚英其实呢最近也很忙啊，到处跟人家合体哦。昨天还前天还去跟郑明鹏一起来合体拍。他在今天掌握住了先机，一开议10点钟，他先拍照，然后打卡说：“请问国民党立委能够好好开会吗？”他更想说：“不过刚才楚英发现了 KMT 的两位市长的这个参选人蒋万安、许淑华都还没有出现呢，没有选举的不开会，县市长的不出现，就叫做薪水小偷现行记。楚英表示显示为无奈，确实显示为无奈，就是过去他也在一场很常态性的自拍，上次的自拍真的让他栽了一个大坑，所以我不知道他今天在拍之前有没有再多想一下，多看背景有没有出现不该出现的爱奇艺，或是也连同让他展现出薪水小偷的部分。这是我们的民意代表，这是我们的执政党，在今天他只想讲的就是建立兴起说人家薪水小偷。那实际上状况是如何呢？我刚刚讲他是不是这个时间点3小时前，就大概在10点整，他就 PO 了。那为什么我要说大概是10点整，或是在10点出头一点点？因为今天其实是这样，蒋万安一早开始有很多的这个市长的参选人的行程，然后他到10点之后，他准时回到立法院。那先在门口，我还跟我们的记者同仁确认了过一次，10点钟他准时出现在议场门口，然后被很多人问一些时事题，还有很多的选举题。问完之后，他就赶快进到了议场里头，然后就站上了 C 位。所以呢，林楚英也发现摸鼻子，一拍完没多久，马上在下面就自己补一个置顶留言呐、啊，就说出现了，几点几分之后蒋万安才出现，这就是我们的执政党立委这样的建立欣喜，然后党政不分，在立法院里面还在打台北市长选战。我也被搞过很多次啊，就是说他们那个什么交谈哦，然后就透过那什么那个，因为我们开会的时候会有那个连线嘛，然后他们那边看。然后呢，我们在审我们的一个案子，然后我审完了，我全部都审完了。那后面它是的时间是，你有兴趣你可以听，然后你没兴趣，其实你可以先离开，那没有额数问题的。然后我就因为家里有事的关系请假先走了，然后他们从那时候开始讲我是薪水小偷，讲到现在。所以其实实际上不需要去跟他们计较嘛。所以我其实，在 PTT 有发一篇文章在讲说高虹安哭的事情，我讲说。不用哭，真的，因为眼泪是要留给值得的人。这些人他值得吗？为他们哭，为他们伤心，为他们给你的压力感到难过，只是会让这一群小人更得意而已。我坦白讲，他们想什么？他们就是想看你压力，想看你痛苦，想看你哭，想看你愤怒。所以他们要的你一个都不要给他们，这就是在搞情绪勒索。民进党整个政党在对其他的政党，不只是国民党啊，民众党、无党的也一样，就在对你搞情绪勒索嘛。面对情绪勒索，最重要的一件事就是坚决的说不，不理他，不接触，不妥协。然后呢，你就做好好的你自己，你该做什么该做什么，你该去跑选举的去跑选举，该回来开会的回来开会，就只能这样嘛。只是我觉得现在的选风已经遏制到，现在是不是每一个人身上都要带个密录器才行啊？不然的话，你看像蒋万安，就是他主播讲嘛，十点就到了，然后可能在外面还在讲话什么的，里面看没看到人，就马上 PO， 也不再等个5分钟。好啊，你要这样子搞，以后大家来看看啊，民进党是不是很多人该开会的时候不在的也一大堆嘛，只是说国民党常常是真的，刚刚大使讲的没有错，有时候太温良恭俭让了，然后呢，别人讲你就一直回我没有，我没有，我没有，这就是我刚刚讲的让子弹飞嘛，你那我没有，然后最后把肚子剖开了，然后你看我真的只吃了一碗凉粉，可是你已经死了，不好意思，人家就是要你这样。可是呢，民进党是怎么样，一直攻，一直攻，一直攻，用各种的战术，像他们现在在连
我刚刚讲的那件事到现在还在讲我薪水小偷啊、嗯、我管他的，我才不在乎，我在乎那个干嘛？所以这些恶质的人齁，你看自己在议会的时候看爱奇艺，然后现在讲说别人不来开会，自己最喜欢干嘛？跳抖音，跳得可高兴了，领抖音每天都在跳。然后呢质询的时候哇，抗中保台，抖音一响父母白养，抗中保台。那你在跳抖音的时候你怎么没有想过你已经被统战了呢？所以这群人都是一样的。那我觉得面对他们哈，国民党包括我们所有的我自己的朋友啊，然后同事啊，都必须要有一颗更坚强的心，因为面对这种包括周玉蔻，等一下讲这种恶质的文化，你只能怎么样？心理上强大，跟他对抗到底，然后呢，不要怕，把所有事情讲出来，以攻代守哈，能够攻击的时候不要怕。第三个是什么？司法处理，该告的时候要告。嗯，好，我们刚刚其实看到，其实有蛮多的这个网友的抖内啊，但是呢，有鉴于其实有些网友说主持人不要讲太多，那我们就感谢一下好不好？何先生的抖内跟梁耀文的抖内，梁耀文说以为刚刚巧心还在 T 台，后来发现原来昨天是重播、哦。那另外我们要问一下兵哥，其实这是我们现在看到，但是有更多人其实有个最新的消息，就是周玉蔻的这个部分啊，刚刚你在上个小时听到凤馨姐她讲，完全是乌龙爆料，因为那个女主角完全搞错人了，不知道她从哪里听信的。那我们要插播个最新的消息，不好意思，我要多话了哦。张淑娟她已经现在要提告了，因为她说这造成她极大的侮辱。然后我们看到就是她的律师函出现了，她说她25岁当选就中华民国小姐，到37岁结婚，没有闹过绯闻。然后这个金华事件跟她没有关系，她感到无端的受辱。当时她同时主持了东森两个节目，严谨自律，绝无任何自损清白之事，这也是她讲的。然后我们刚刚看到的，其实包含的是这个周玉蔻，哎，也发文了，她说欢迎提告，让司法查证成。22年的悬案，还不忘了把周玉蔻跟蔡玉珍一起拉了进来。但刚刚其实那个我们的凤馨姐也讲了，她当时就跑这条新闻的女主角，真的就不是她嘛，兵哥？我真的觉得这真的是很瞎、啊。我们看周姐又看起来一副大义凛然的样子，欢迎提告。可是我们也都知道，周姐每一次对这种控告的反应都是欢迎提告，然后败诉，然后后面就输掉了，就是这样子而已。那我刚刚看到网友评论这件事情，我觉得有一个评论蛮好笑的，不是我说的哦。那因为张淑娟是之前当过空姐嘛，然后现在叫空姐大战贵姐，什么意思？懂得就懂。哎，贵姐这个梗想不出来了吧？去想想看。那你要不刚才跟大家稍微唤醒一下记忆一下嘞？当年我们 Coco 姐曾经躲在某个地方嘛，对，就是某个阴暗的角落。然后陈绮贞有一首歌叫做《躺在你的衣柜》，但我不知道跟这个事情有什么关系。我也不晓得，我们发想陈绮贞她写的。对，那因为我一直觉得这件事情很瞎的，就是现在张淑娟提告了，我跟你讲，100%周玉蔻会输。嗯，看100%。嗯。因为这个其实当年凤馨刚说他跑过，当年王小婵来，就王小婵是当年的绯闻女主角嘛，当年到 TVBS 访就是接受采访的时候，我是负责访问那个人，然后周玉蔻叫我去，就是这样。所以我那时候听到他在扯这件事情的时候，我就觉得蛮瞎的，我真的觉得蛮瞎的。所以当然我不知道寇姐可能事后又从其他地方得到什么样的奇怪的讯息，我不知道。那当年传出来的女主角总共有3个人。大新闻大爆挂，订阅靠大家，每日功课，开启小铃铛，转发补课，每天都要支持大新闻大爆挂。海皇鲍鱼干贝 XO 酱里面有严选新鲜的顶级海鲜跟秘制的独家配方，还有富含胶原蛋白，还有黏多糖、低脂肪的高蛋白，肉质鲜嫩， EPA 跟 DHA 的含量更是丰富。现在购买还有优惠哦，输入我的优惠代码 CTI74 享有折扣哦。